混蛋，你们这群废物，就是一点小事也能够办砸了。你们说，我要你们有什么用？窗外的喜鹊叫了一早上，原本有些起床气的傅思雨感觉通身舒泰。都说喜鹊叫能带来好运，一定是那个贱女人被自己打压得快求饶了。如今整个镇子谁不知道她沈家得罪了自己，只要她愿意，就会有很多人愿意给自己办事。可是用完早膳后，门外的丫鬟带回一个不好的消息，自己这几天花去那么多银两都打了水漂，一个半截身子快入土的老头竟然两头瞒骗，私自将铺子卖给了乔景文。这个死老头实在是可恶。想到早就跑远的老头子，傅思雨心口一阵堵，气得都快吐血了。啪的一声，一套精美的紫砂茶具就这样被他砸得粉碎，碎片飞溅，直接割伤了跪在地上的男人的脸上。可就是这样，大家没有任何表现，跪得更加的标准，大气都不敢出。不出一炷香的时间，整个香闺好像被打劫过一样，所有值钱的东西都被打倒在地上，价值不菲的花瓶打碎了好几对。房间里的丫鬟们大气都不敢出，就怕这位祖宗发起疯来将他们暴揍一顿。走，全部都给我滚。傅思雨看着跪在地上的下人，心里觉得厌烦，一群卑贱的人。他傅思雨想打杀就打杀了，这是他的高贵血统所决定的。乔锦文，哼，咱们走着瞧。傅思雨站在凌乱的房间里，看着窗外还在啼叫的喜鹊，心中一阵厌烦。这是什么狗屁好事儿？简直就是晦气。咬碎一口银牙的傅思雨突然在房间里狂笑起来，外面跪着的一众丫鬟全都瑟瑟发抖，也不知她是怎么了。按照大小姐这脾气，估计一会儿有他们好受的。既然这样都伤害不了你，那我就让你做大做强，然后再让你从高台上掉下来，我就要你生不如死。得罪我傅思雨的没有一个好下场，这就是你的命。想到那天在山脚下自己受到的侮辱，傅思雨恨不得找杀手解决了这贱女人。沈渊，你这个臭男人。想到那天在男人宽阔的后背上得到的温暖，傅思雨脸变得快极了，满脸寒春，杏眼里都是春水，好像立刻要流出来一样。